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工业旅行柴如何选型。目前市面上旅行柴型号众多，从1530到200×200之间，有100多种。那么我们如何挑选一款性价比高的型柴呢？比如4040这款规格的型柴是使用最广泛的，但这款型柴实际上有不同地厚，有20多款。当然，就是规模比较小的企业，可能也就只有几款是有现货的。所以我们在选择的时候，选规模大一点的企业，这样选择性更多一些。大家看一下，我面前全是4040规格的型材，但每一款它的价格是不一样的。那么价格便宜的是质量不好吗？实际上不是。比如说同一家企业用的原材料是一样的，因为每一款壁厚或米重不一样，会导致价格不一样。壁厚厚一点、米重重一些的型材，承载强度高一些，价格会贵一些。所以我们经常会进入价格误区，以为便宜的就是节约成本了。实际上，我们在货比三家的时候，可以让供应商记一段镣头，参照实物称重换算一下一米的重量，然后看看表面的光泽度来判断磨厚，这样才能选择性价比高的旅行材。